联盟大事，场外风云，白话美职篮，一起聊个球。我是老白。西区第三战，独行侠面对森林狼异地再战以后发起的疯狂反扑，凭借东欧组合通力合作的发挥，在决胜的五分钟内打出了12-3的攻击波，一举奠定胜局，把系列赛大比分改写为3-0。考虑到此前 NBA 历史上一共出现过154次3-0的系列赛对局，这154支球队无一失手，可以提前宣布独行侠已经晋级总决赛了。在季后赛开打前，库班的球队能站上最高的舞台，这简直想都不敢想，甚至大部分人都不看好他们能跨过快船这道坎。随着东契奇和欧文越战越勇，球星成色尽显，梦想正在照进现实。东契奇在赛后的新闻发布会上感慨万千，他表示自己在欧文身上学到了很多。东契奇提到了这样一个细节，最后一回合我们领先9分，我告诉欧文，我真的累死了。他平淡地告诉我，事情本应如此，只达到这个份上，而往往正是这些细节才更能体现欧文的领袖作用。为此东子正式表态，欧文给我们的球队带来了平静，给我带来了成熟，有他在我们的球队真是令人难以置信，我每天都向他学习，他总是充满正能量，有他在我们的球队是一件幸事。欧文云淡风轻的样子丝毫看不出是打了全队最高的将近42分钟，砍下来和东子并列全场最高的33分。东契奇也承认，有欧文在就会很心安，他总能给球队带来平静，有欧文在真好。事实上，已经一只脚悬在半空中的森林狼不是没有努力过，自第三节开始疯狂反扑后，他们紧咬着比分，并一度在最后五分钟决战前逆转了比分，但欧文又一次在末节悄然启动，身为本赛季末节之王的文字在最后时刻接管了比赛。第四节运动战7-5，单枪匹马豪取14分，帮助球队锁定胜局，欧文又一次打疯了。说到这里，不得不提系列赛开始前爱德华兹的豪情万丈了，携击败卫冕冠军的余威，信心满满的华兹在赛前发布会上放出豪言，我会对位欧文，这将会很有趣，你们将会看到我怎么对付他，主动请缨对位对方王牌。这样的勇气让爱德华兹收获了满满的赞誉，有90年代 NBA 的那种谁都不服谁的感觉了。然而，竞技体育不是靠嘴赢下比赛的，华兹的点名也是激起了欧文的胜负欲，于是忽悠了系列赛首战，习惯性末节发力的欧文，上半场就爆砍24分，直接打懵森林狼。以及后两场文子接连在末节接管比赛的名场面。系列赛迄今，欧文场均贡献27.7分、4篮板、4.7助攻，三项命中率分别是52.5%、43.8%。73.7%，效率恐怖如斯。其中，欧文这轮的场均得分相较上一轮对阵雷霆多了足足12分之多，而他的季后赛末节总得分为114分，排名季后赛第一。而且，欧文末节的进攻非常高效，投篮命中率47.5%，三分命中率53.1%。而在和爱德华兹的直接对位中，欧文也是在进攻端取得了完胜。华兹虽然更高、更壮，却对欧文那出神入化的技术无可奈何。三场比赛过后，爱德华兹一共领防了欧文17分38秒，文子运动战13中8拿到17分，命中率高达61.5%，还送出了5次助攻。仅仅在一次低位尝试被打华子的过程中出现了一个失误，如此高的效率，不知道爱德华兹会不会后悔自己赛前主动招惹这样一位球星，人是何必呢？其实，首场比赛打完之后，追梦格林就在自己的播客节目中给森林狼支招，多用离开尔，少用戈贝尔，甚至是让他替补。绿老师给出的理由是，尽管戈贝尔的正负值很高，但他在场上时，森林狼的对位很别扭，绝对不能再让爱德华兹对位欧文了。然而，森林狼主帅芬奇听劝只听了一半，给了离开尔更多上场时间，却没有解决华子对位欧文的问题。事到如今，系列赛大比分来到了0-3，一点容错空间都没了，彻底回天乏术了。只能说，爱德华兹招惹了不该招惹的人。欧文在采访中表示，自己是在电视上看到了华子的这番话，当时自己就点了点头，以示尊重。之后的故事大家就都知道了，欧文彻底爆发了，和前一轮收着打的自己判若两人，这对爱德华兹来说也是一次很好的教训。至于欧文，他应该感谢华子帮他提早进入状态，如今的他已经可以和东契奇提前研究总决赛对手了。而如今的欧文不争不抢，和骑士时代的自己判若两人，经历了在绿军、篮网的失败后，他真的成熟了许多。32岁的文字像曾经的那个老大哥那样，把球队扛在肩上，用自己的经验指引着球队前进的方向。还记得独行侠为了得到他付出的筹码吗？当时的欧文深陷无故缺席、烦忧、摘月等一系列场外舆论风波，独行侠出手交易时仅仅付出了丁威迪、
防守悍将芬尼·史密斯，一个首轮和两个次轮可谓抄底成功，哪怕是这样的抄底代价，当时 ESPN 依旧无情地给这笔交易打分低级。难怪前一阵记者们往事重提时，东契奇难以置信地反问：“只有低级吗？”随后和欧文笑成一团，这可真是太荒谬了。尽管本赛季最佳管理层奖项最终花落绿军，少帅史蒂文斯强势当选，当独行侠总经理哈里森理应收获鲜花和赞誉。如果不是哈里森在欧文最低谷的时候雷厉风行的出手，恐怕文字怎么也不可能穿上独行侠的战袍。而且在这之后，他的每一笔操作都是教科书级别的，等于是把贝尔坦斯和科勒贝尔这对理论上最搭配东欧组合的空间型内线换成了加福德和莱夫利这对运动型内线。事实证明这样的改变是极为成功的，更别提得到了 PJ 华盛顿这样的天降猛男了。所以说独行侠的成功不是偶然，冲出西部已成定局，但他们的脚步不会停歇，有机会捧起奥布莱恩杯吗？让我们拭目以待。而对于狼队来说，西决他们就好像突然换了一支球队，首轮他们横扫了最强进攻三巨头带队的太阳，次轮又在2-3落后的情况下逆转淘汰卫冕冠军掘金。可是到了西决，无论领先还是落后，到了关键时刻就崩盘，这只刚刚崛起的豪门却该洗牌了。西决第一场，森林狼这支内线进攻大队意外三分惜败独行侠。意外的地方在于，森林狼比独行侠都投进了12记3分球，但是常规赛防守联盟第一的森林狼却让独行侠在内线拿到62分，自己只有38分。戈贝尔和唐斯真是被打爆了，速度跟不上，对抗也没想象中强硬。西决第二场，森林狼一度拉开18分的巨大领先优势，结果被东契奇独秒阶段，硬着戈贝尔3分球准绝杀，最终1分惜败。暴龙被逆转19分，接连在罚球比独行侠多10次的情况下，内线得分又输12分，联盟想帮都帮不上忙。至于第三场，森林狼又是关键时刻崩盘，输了9分。实话实说，森林狼有冠军相，但却没到冠军那个配置级别。就举一个例子，西决前三场关键时刻，东契奇和欧文合计砍下21分，而森林狼全队两项命中率低至35%加20%。作为森林狼绝对核心，爱德华兹自然要承担责任。16中6加17中5加24中11，三场下来命中率只有38.6%。很简单的一个道理，森林狼常规赛原本进攻就一般，依靠防守支撑体系，到了季后赛，爱德华兹只要面对包夹，他就传球，没有舍我其谁的姿态。西决之前还放话欧文，表示看他怎么教育欧文的，可是第一场就挨了一闷棍，之后直接偃旗息鼓。用美没话说，爱德华兹还没到欧文的级别。分享一个数据，在季后赛开打前，凯尔特人夺冠概率接近60%，而排名第二的就是森林狼，夺冠概率接近19%。当爱德华兹带队横扫太阳加淘汰掘金后，美媒和球迷冠以乔丹2世的头衔，但转折点就是从和掘金系列赛抢七大战。虽然森林狼赢球，但爱德华兹全场下来24中6。此外，作为森林狼的二当家，唐斯今夏不走都不行了。唐斯自诩自己是历史投射最佳的大个子，但是西决三分球命中率 13.6%。 过去5场比赛，唐斯场均 15.6分、 35%、 12.5% 的两项命中率。西决3场比赛，唐斯一场18中5、一场16中4、一场20中6，单场最高命中率 30%。 可是唐斯未来4年的薪资分别为4935万美元加5330万美元加5725万美元加6119万美元，还带球员选项。戈贝尔还剩2年合同，分别为4383万美元加4666万美元，确实没有送走的必要了。可是森林狼在有更年轻里德加最佳防守球员戈贝尔的情况下，唐斯已经不能要了。在西决舞台上，唐斯甚至扛不动比他小一号的德里克琼斯，被华盛顿挤出篮下，哪怕打到关键时刻也只是飘在外线投射，这还不如恩比德。最起码恩比德一场比赛下来还有10多个罚球，最起码能造杀伤，能威胁到篮下。可以肯定，森林狼未来几年会保持在西部前三，但是球队框架保留住爱德华兹加麦丹加克贝尔加里德这几名球员就足够了。他们已经找到了老将康利的替代品，会全力追求加篮。可是唐斯也该离开，替补席上的亚历山大沃克和里凯尔也应该得到更多机会。但说句难听的话，以唐斯的巨额累赘合同以及西决糟糕表现，想送走他的话，森林狼还有优质资产倒贴吗？